凯比风台过了，伫个宜兰壮围有一个防火巷顶头是卡一粒水塔，到今犹阁找无主人，也无即个公部门要跳出来处理。居民是烦恼讲，若准即个水塔落落来，安尼是真危险的代志。也若即个公所呢是表示讲，即个卡水塔的地点吊车是真歹入去，所以会阁再想办法来处理。 这白铁水塔就卡伫两栋厝之间的防火巷顶悬，敢若靠着后边天条咧，随时可能落落来。附近人指出，好亲像是开灭风台过后吹过来，找无主人处理，向公部门申请也无结果。系啊，偌久啊？差不多一台个一码吧。一台个一码。对，啊，你有感觉什么担忧什么？连落来啊，系啊，连落来。 系啊，危险啊！落来吼，想到人嘛危险嘛，啊想到走卡，规间走卡就爱害伊啊。居民烦恼最近地动真济，水塔下边阁是自火造卡，真是烦恼的讲着人造成财产损失。那后来阁有风台来，恐惊后果不堪设想。 工作人员23早起，佮到现场会勘，为厝顶向下卡看无法度接近水塔，就算找吊车，也因为电线落下，这问题无法度吊挂。那探访这边街坊邻居，看知道这个水塔是由谁家里掉下来的哈，那请他来尽速来协助处理。好，那如果有造成公共安全的部分呢，我们公所也会尽量想办法来做协助处理。 向公所表示，水塔开位置无法度接近，清洁队无法度处理，会继续找找水塔主人，佮研究解决的办法。并且希望公部门应搁较积极，避免危险代志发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